清明时节正当令，调养身心有特工。DTV 科教邀您共享清明健康下午茶，柴米油盐酱醋茶，身边小事透析生命智慧，喜怒忧思悲恐惊，七情六欲左右健康人生。4月2日、3日，13:12至18:07 ，DTV 科教全时段恭候。喜怒忧思悲恐惊，专家偏偏认为绿最重要，大家就把那个忧虑的意思给搞混了。究竟有何区别？忧和虑的成分它都有。爱担忧的人大多脾胃不和，易焦虑的人又是哪里出现了问题？这个焦虑症是一个社会病，虑是被煽动起来的心火。养心解焦虑，我们该怎么办？苦凉的东西，或者苦寒的东西，焦虑的这个，应该把这心火降。中医专家徐文兵为您揭开七情之外绿的面纱，解决焦虑从心开始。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陈晨，向您介绍一下来到演播室的两位嘉宾。首先要介绍的是我们非常熟悉喜爱的中医专家徐文兵老师，欢迎徐老师。陈晨好，阿龙好，观众朋友们大家好。还有一位呢是我们的主持人阿龙，欢迎阿龙。二位好，大家好。阿龙，你觉得啊，在本来你的想法当中，这个忧和虑他们之间有什么样的关系，什么样的区别？可以说在我接触徐大夫之前，咱们听到的全是忧虑，它是一个词儿，好像表现的这一种状态。对，那么我是看完徐大夫的书之后知道，一个是我特别希望他来，一个是我怕他来，就我个人认为可能是这种区别。以前我们古文呢就是要言简意赅，一个字就一个意思，而且很确定。后来慢慢的用这种白话文以后吧，慢慢就把这些近义词老连在一块用，用的最后大家就把它们搞成混淆起来了。比如说我们现在经常说贫穷，家里没钱，我们叫什么？我觉得没钱应该叫穷吧。哎，你看，贫穷贫是吧？贫家徒四壁，一贫如洗，这叫没钱。穷是什么意思？我是穷人，我是穷人，是吧？我们现在都说是穷人，不对，穷是什么意思？穷的话，穷尽。其实古代人把穷叫走投无路，叫穷。哦，穷途末路。哎，山穷水尽疑无路，柳暗花明又一村，是吧？行至水穷处，坐看云起时，穷寇莫追。什么叫穷寇莫追？就是逼急了，已经没地儿可走。你把那个人，我们叫打敌人要围三缺一，给他一出路，啊，然后就歼灭他。如果把人逼到死角，人就负隅顽抗，跟你拼命，这叫穷寇莫追。如果我们老跟着贫放在一块儿啊，没钱的敌人不追，穷寇莫追。我有出路，我碰到难处，你帮我一下。那个人根本就没有出路，一天到晚吸毒、吃喝嫖赌，你救他干嘛？所以我们你看现在贫穷不分了，所以汉字忧虑、忧虑老一块用，大家就把那个忧虑的意思给搞混了。我记得以前读过那个陈毅写的一个诗，长征前他负伤了嘛，大腿枪伤、贯通伤、流脓，他走不了路，就留在那个南方打游击。他呢，当时就被人围困在那梅岭，他当时眼看自己就不行了，他就自己写，他说：“虑不得脱，就是我考虑到这次是没法逃生了。”所以呢，就写了三首诗，相当于绝命诗。他其实想安排一下自己后事。你说当时他成分有什么？其实忧和虑都有。他说虑不得脱，其实说担心自己逃脱不了。但是他，你从他写的诗词来看，他其实是对将来的一个交代，这又有虑的成分。他当时这么说，他说：“投身革命即为家，血雨腥风印有涯，取义成人今日事，神州开遍自由化。”就是说我这次就是被人逮了杀害了，但是我希望我追求那种自由和理想能在将来更大的发展。忧虑我们一般当一个词讲，意思是忧愁担心，但是在古汉语中，忧和虑的意思并不相同。忧是害怕将来某件事情发生，虑是急切的期待某件事情发生。虽说忧和虑在意思上有所区别，但是经常会在一个人的身上同时出现。比如肇事逃逸的人，
在逃亡的过程中害怕被抓，这就是忧，但是又渴望被抓住结束逃亡的日子，这就是虑。所以忧虑虽然意思不同，但经常相伴而生。这小伙子往床上一坐，把这靴子扒下来，咚，地板呢啊，是讲这一下，把这只扒下来，咚，两只靴子全扔那儿。这老头在楼底下，这心差点没蹦出来。我告诉你，老头啊，俩钟头以后才睡的，一天不闲的，连着一个礼拜，天天这样。这天老头实绷不住了。找小伙子去了，你天天你地板上咣咣，这玩意儿我受得了受不了啊？老大，今天您给我提出来了，我一定接受，我今后我注意。到当天晚上了，到12点左右了，开大门进来了，到楼上把靴子脱下来，咣当，扔完这只了，想起来，哎呦，呵，什么脑子？得了，这只脱下来。蔫了咕叽的，轻轻的放在那儿，好吗？天刚亮老头就起来了，起来到楼上砸着小伙子门。哎呀，每天你扔两只还好，扔完了我可以睡觉，昨天你扔了一只，我竟等那只了，我一宿没睡。忧和虑的繁体字，阿龙看看觉得有什么区别吗？我觉得还是有点，是人头的意思。哎，但这是虎头。对，这是虎头。我觉得就是可能是有一种，他还是因为人们对将来的期待还是有一种雄心，有一种壮志，啊，有一种冲劲儿。没人说是将来谋划自己不好的。另外他底下是个思，喜怒忧思悲恐惊里面应该没有虑，但是呢我们一般把思虑放在一块儿来讲，啊，这就是说他归到了那个思的里面，也就是对将来的一种期待和展望。那既然它是喜怒忧思悲恐惊里面包括在思里面，那咱们为什么要把它单独作为一期拿出来讲呢？因为我为什么要讲这个虑呢，就是说现代人忧和虑的表现是太普遍了，这已经成为一种病了。现在你看焦虑症，哦，焦虑症它其实就是虑的表现。哎，就是虑的。你看焦虑症的那种就是坐卧不宁，急切的期盼啊，然后心烦，心里狂跳，好多这些症状。这些虑的时候呢，它其实我们中医认为是一种心火，心火跳得过旺的时候，好多人心跳的啊，最后呼吸就跟不上，是这些人就觉得憋气憋得特别厉害。我有一个例子呢，是一个病人晚上睡觉呢突然就憋醒以后就觉得喘不上气来了，他伸手就拿着身边一个闹钟，就往那个窗户上扔，意思就是说这个好像空气不流通了。他一听啊，你玻璃碎，他当时就觉得哇，一股新鲜空气进来，立马就缓解了。第二天早上起来一看，他们家大衣柜玻璃碎，就心理上的作用。就说他当时那种憋气喘憋，其实不是生理问题，是心理问题，就是随着那一声这个玻璃的碎裂，也是给他一种心理的暗示，这种缓解了。这个网上搜一下，很多焦虑症人写的自个儿那些症状，有很多焦虑症人发作了，表现出来是生理症状，突然的紧张、出汗、心跳，啊，而且那个出现心律不齐，然后喘闷憋气，跑到急诊室做心电图检查，说没事儿。有的人居然都跟大夫打起来骂起来，还把人急诊室给砸了。他的意思就是说，我难受成这样了，你居然说我没事儿，这就是我们说有些心理问题仪器是查不出来的。但是这些人吃一些比如说缓解镇静的药，或者吃一些抗焦虑药，或者是调节心率的药，他马上就能够得到缓解。所以现在焦虑症是现在都市或者大小都市里面人普遍患上的一种病。您刚才一直在提焦虑症，那我能不能这么理解，就是这个虑是一种病态表现，这个焦是这个病态的程度，就是到了一定程度，就跟那火烧火燎的那个程度，烧焦了那种状态。就是说，正常人都应该有虑，这种虑呢，就是对将来的一种计划、期盼和考量，这叫正。我们说七情人人都有，你如果缺一个，那你有问题，但是他太过了，这就会闹病。反正一般的虑我还真是见过。有一个朋友呢，就是他有点什么症状啊，就比如这衣服出来了啊，新款的衣服，我要不要买？哎，我说你买啊，为什么呢？你钱花了可以再挣，可能这衣服卖完了呀，这公司不出这个版了啊，那我就买吧。嗯，买回家之后呢，又开始琢磨，我不穿这衣服也没什么，
我也不缺这件衣服，我要不要把这衣服退了，再把钱给要回来？我说我给你出一主意，把衣服标签撕了，下水洗一遍。我说衣服洗完之后没质量问题就不退了。断了你这个念想。他夸叽把这衣服往这个水盆里搁的一刹那，心里踏实了。哎，这衣服我就穿了。对，钱我不退了。哎，这不算焦虑症吧？这算患得患失吧？这不算焦虑，这是一点点虑。这种情况多见。我们以前有人讲个笑话，就是说一个驴碰见两堆草，嗯，然后他就想着吃这堆呢还是吃这堆，然后这驴饿死了，这种决断能力的缺失，他害怕做决定，害怕负责任。其实这样的例子很多。发二踢脚，砰。必须等那声，但我知道大家开始慌了，别掉谁那儿啊！不是掉谁那儿，他就心里面就开始急切的期盼着那一声，那一声要不响，那是个哑炮，嗯，心里就空落落的，嗯嗯，这就叫焦虑。所以现在焦虑症表现，然后还有很多，还有表现出来就是强迫症，嗯嗯，还有叫洁癖，嗯，这都是焦虑症。我身边洁癖同学就是每天晚上我们在宿舍熄完灯了，大家都在卧谈会躺炕上聊天、嗯，他就永远不在这儿，在水房。就能听到水房空荡荡的，楼道里哗水声。他干嘛呀？洗脸、刷牙，无动力下，三九天也拿自来水管子洗头。可惜。然后他必须坚持，然后回来之后呢，还得拿棉签蘸酒精刷脸，把脸擦了。这么一个洁癖，但是啊，他只对外表洁癖，衣服洁癖，吃饭，放在桌上的，只要是剩下的、不过期的、不发霉、不长毛的，他都敢吃。所以我就说，这洁癖也是在某一方面特别洁癖。还有人就是反复的检查门窗，反复的不由自主的数数，啊，数电线杆子，数了一遍没数清楚，回头再数，太知道它不对，反复的检查煤气，反复的关窗户，其实都是一种心火，都是心火太旺的表现。过了，就是他已经把那一般的东西都给干掉了，把那些最难治的病给招来了，这些我们都说是心火太旺，就是说焦虑症是后天训练那种强迫思维造成的，嗯，就是说这种强迫思维给你造成一种模式，就是说咚一声，哎，就有第二声，反复这么说，咚一声有第二声，他就心里面就形成那种期待，那个声要不响不硬，他那个火就泄不掉。那徐老师，那我有一点没太听明白了，嗯，如果说是这样的，咚一声，他就等着另外一声，那像那种觉得自己有心脏病，嗯，但是上医院去查了没有这方面问题的病人，那就要考虑心理问题。心理问题啊，你说你到北医三院查心脏没事，那你就边上到北医六院，嗯，那是专门搞精神卫生的啊，你到那儿去填个表，做个问卷，来看看自己是不是有焦虑问题。那怎么看出我这是由于心理引起的心脏问题啊？这现在来讲，就是说，如果从理化指标检查上来说，你第一心率是齐的，偶尔有些窦性心律不齐，那也是人人都有一过性的。然后呢？没有一些心电图或者是错超声心动有任何改变，心肌也没有缺血，这些理化指标检查没有问题，那你就确定它不是一个生理问题，它是由于脑子里面形成那种强烈的暗示造成的这种呼吸的窘迫。上期节目我们讲了，就是说，哎，一分耕耘一分收获啊，你做了努力就应该得到回报。现在人就是做了努力，做了好事没人表扬，嗯，是吧？因为它形成了一个条件反射，小时候啊，给妈妈扫地了啊，妈妈表扬一下，是吧？给一块糖或者给个什么东西。上学校了，小学呢，做作业写得好，老师给个三好生，给朵小红花。突然离开社会，他还在做他认为好的事，没人表扬他。就游戏规则不一样了，他必须接受这个规则。哎，可是你想过没？他意识到不一样，他是心理习惯还是形成了？嗯，就得不到的时候，出现焦虑。就是说，你说这人焦虑症怎么得的？就是那个二踢脚那种反复训练得的，就是以前做了认为好的事儿就应该得到表扬，现在没有，不让大家学会自我肯定，老是被别人肯定，别人说你好，哎呀，这我就踏实了。嗯，那别人要说你不好，所以现在人很多人心里很脆弱。还有一个反面的，就是说你做了坏事被发现了吧，噼里啪啦被揍一顿，好多人就形成了这种条件反射，就是说，哎，干点坏事或者被发现了。嗯，打一顿，就形成一种什么期待呢？又干坏事了，没人打我，也焦虑，期待什么呀？期待有相应的惩罚到来。那要是没到来呢？他会他也处于一种焦虑，他也等期待，嗯，就是那种火烧火燎的，嗯，急切期盼那种焦虑状态，
不踏实。哎，徐老师，我觉得照这么说啊，其实我们平常很多时候，比如说自身的忧还是自身的虑，对，把这些都认为是压力，对，这是很多年轻人的问题。但是再说中老年呢，我刚想了想，我觉得可能对于很多叔叔阿姨来说，他们的忧虑是不是也可能是因为没事儿干呀？咱举一个特别生动的例子，我爱我家富明老人，他总希望别人肯定他。见到谁啊，小傅同志啊，这个同志，他必须要去教导别人，然后别人还得说您这太对了，对我的培养。你看和平怎么哄他呀？没您这个，要没有您这个老同志给我们把方向，年轻人走错路了啊，这个我爱。要不是咱爸是明白人，老往心里去，他惯了别人，他受得了吗？又爸来了，他的老局长他是这样，他退休之后当。岗位不需要他了，没有人在听他指挥，要受他指使的时候，他心里边就空。我该怎么办？他就无计留守的，反而很多最底层的员工，就是那种当工人当了一辈子，退休之后一样有乐。我干木匠干了一辈子，我退了休，给儿女结婚，甭买家具，我打。对啊，钳工、车工，自己做点小零件，自己房、自行车，对，好多乐趣。那现在怕就怕儿女说不用您打，我自己买，于是老两口就晾在家里面了，实在没事干了。那这时候想想，就剩下忧虑。没有忧，没有虑，没有事情做了。《黄帝内经》教育大家呢，不是说让你吃什么喝什么，它特别强调一种就是修身养性。他讲的人处事的前提是什么？独立守神，以自得为功，就是说能够自己满足自己身心各方面的需要。我这么满足以后，你肯定我，谢谢你啊，你否定我，那你瞎了眼了。他不靠别人支撑活着，所以《黄帝内经》讲了两种人，他们说有些人会得两种病，叫脱营和失精。这营就是营养的营，精就是精气神。他说这种人什么呢？曾经有过权力，突然一下没权的人会得一场大病。曾经富有过，突然长富后贫，突然失去财富了，这种人哗一下得了大病。这些病不是细菌感染，不是病毒感染，完全是心理因素造成。让我想起老话，就是没有吃不了的苦，有享不了的福。对，《黄帝内经》告诉我们要修身养性，不因得到和失去而影响自己的情绪，别让虑钻了空子。虑是被煽动起来的心火，让自己的心变得强大起来。自己能吃几碗干饭，而且自得其乐就完了。我治过最小抑郁症是8岁啊。焦虑趋于年轻化，最简单的办法，告诉自己是不是焦虑了。睡不着觉就是焦虑。吃点什么，按按穴位，怎么抑制心火旺盛呢？它像一道关一样的，就打住这儿。中医专家徐文兵告诉您，面对焦虑，我们该怎么办？现在也流行一种病叫退休综合征。60岁，比如说退休了，60到63岁这段是疾病和死亡的高发区。这就是说，他突然适应不了这种心理的变化啊。原来嘛，他生命的支撑有别人的恭维，有别人的巴结，有别人的支撑。突然这些东西，突然门前冷落鞍马稀以后，他又不适应。由于适应不了环境的突然改变，而出现情绪上的消沉和偏离常态的行为，甚至引起疾病，称为离退休综合症。主要表现为要么闷闷不乐，郁郁寡欢，要么急躁易怒，唠唠叨叨，对现实不满，容易怀旧并产生偏见。总之，给人的印象是离退休前后判若两人。据统计，1/4的离退休人员会出现不同程度的离退休综合症，多发生于退休之后的半年到1年。所以退休之后尤其应该注意自己的心理变化，自己找乐，安排好退休生活。那咱们上一期讲了忧，它有可能是脾胃不好，那虑是不是也跟身体的脏器对应？虑我们上期也讲过，虑是被煽动起来的心火。心呢，人活一股心气儿，你得总得对将来有个期盼，有个期许，是吧？如果是制定合理的话，成为引导你的方向。但是我们现在发现，这个社会最大问题是什么？给所有的人都套上这个枷锁，然后前面给你老放一个目标，让人不停的去更啊，然后就这个那。作为竞技体育比赛无可厚非，作为社会处事来讲，我觉得首先知道自己什么人，自己适合干什么事儿，然后呢自己能吃几碗干饭，而且自得其乐就完了。那时候引我妈妈说过一句话，我妈妈说现在人需要的不多，想要的多。
这个想要，我要，我要，我要，其实不见得有用，没法累赘，就是个虑。嗯，但是人在心火被撩不起来的那一瞬间，他是不考虑这个问题的，就好像人家说看人手里拿着银子，他冲过去就去拿，他说你为什么拿？他说我当时就看见了银子，他不考虑这个问题。这种虑啊，被煽动起来以后，形成了一种特别焦躁、特别浮躁的。你走到哪儿就是哗哗哗哗哗哗往前赶，然后你就问一句：“你干嘛去？”啊，没有，我就是往前，就是从众啊，从众被裹挟、被绑架，这么往前走。所以这个焦虑症是一个社会病，现在。嗯，哎，我觉得特别有说服力的就是刚过完这个年，嗯，春节之前，你看报纸上经常会说，很多人不愿意回家过年，嗯，就是受不了攀比。然后你从北京打工多少年了？啊、对，存多少钱了？对，你女朋友呢？你在北京买房了吗？对，这街坊四邻、七大姑八大姨一问，我刚才不如不回去呢。那焦虑的特别的严重。就是说，首先要端正价值观。你比如说养生这个事儿吧，你觉得生命很可贵，咱们再去说养生的事儿。对，如果你觉得有比生命更可贵的东西，咱要去追求。那咱们就不要谈养生，也不要谈焦虑，那咱就说怎么能让你心火更旺，追求更高，咱们去讲那个事儿。所以在端正价值观的前提下，咱们说怎么治焦虑，否则的话那没什么可谈的。所以我看很多人是确实是在这种奔跑追求过程中失去了自我，不知道自己在干嘛。所以这种焦虑的状态你能随时看到，孩子一放假各种补习班，对，是吧？你说是孩子问题还是家长问题？但是也是临阵，我个人认为就要更考虑家长的这种定力。现在我也知道有一些独立家长把自己的孩子送到这种私塾啊、国学班啊，让孩子去很安静去学习。我觉得这种学习是真正悟到了生命的价值和质量，而且不把这种恶劣的习气带给孩子。我治过最小抑郁症是八岁啊。八岁抑郁就弹钢琴弹的就不想弹，自个儿自残，自己把自己手划伤，就是我不想弹钢琴。那家长呢？所以这种焦虑很多是家长给带来。我记得我那会儿小孩子小学的时候，和我为了听一个英语讲座，那个英语讲座大概是8:30，嗯，哎呀，我为了熬这讲座我都困的哟。我突然想到，哦，那会儿我8点就睡觉了，就小学的时候。嗯，现在孩子几点睡？10点多了。10点多，我看一些中学生都是11-12点睡觉。哎呀，然后长一脸包，然后月经也不调，然后找我来看病。我说这没什么可治的，你十一点睡觉。哎，徐老师，为什么早睡觉会对这些事情有好处？它是影响到身体的经络了，还是怎么个缓解忧郁法了？因为人生活在这个地球上，就是说你之所以有你，就是这种日出而作，日入而息。是吧？嗯，这么进化来了，突然近百年有了个电灯，你就可以熬着不睡了。你就是在破坏你这个形成的这种习惯，所以你最后就好多人要病。人在熟睡的时候，身体在干很多清理体内垃圾的事。你要不睡的话，它就沉淀在里面走不了。嗯，可是为什么你就会长出个肿瘤来？为什么我们不长？就是我们在熟睡的时候，它刚长一点，我们那身体那魂魄那功能他还把它清掉了。所以我们现在说这个焦虑啊，睡不着觉就是焦虑，睡不着觉是焦虑。这些人我们就让他清心火，吃一些苦的偏凉的药。这些人倒是可以喝绿茶，绿茶比较凉，把那心火降一降啊，吃点苦的，喝点绿茶，苦凉的东西，苦凉的或者苦寒的东西啊，银花啊、连翘啊，甚至用点黄连啊、栀子都可以。老这么急火火的这些人啊，急切的期盼、期待、焦虑的这些人，应该把这心火降。这些人千万不能吃鸡肉，鸡肉是温性的，而焦虑症是心火过旺导致的，所以焦虑症的人不适宜吃鸡肉。像强迫症、洁癖也是焦虑症的一种表现，所以有焦虑情绪的人群应该吃点苦寒的食物，比如莴笋、萝卜叶、荞麦、苦丁茶等，降降心火。那徐老师，我有点不太明白了啊！我回想一下前几集的内容，嗯，这心火要是不够旺，人的阳气不够足的时候会爱无能，嗯，这够足了又会焦虑。但有没有人他可能他既是焦虑症，他又爱无能？那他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焦虑症爱无能也有可能就是我刚才举那例子，就是说他又表现出关心照顾别人，但是落到实处的时候他又没有那个能力。他是您这个典型病例，我还真是在影视剧里有一个特别鲜明的一个人物，嗯，就是
老板过把瘾，嗯，江山演的杜梅，我当时记得特别清楚，王朔在开篇介绍杜梅的时候用了一句话，说这个方言，我第一次见到杜梅，觉得他就像关公手里的大刀。他最后确实把他捆起来，拿菜刀逼他说：“你爱不爱我？”我问你，你爱不爱我？我恨你！你撒谎！咱们有不少观众也是打来热线电话说过一个事情，说现在电视上的养生节目和健康节目都相当的多，办得也都挺好，但是看的时间长了发现自己不会吃不会睡不会走了，觉得这个也不能干那个也不能干，但是说明天我一咬牙一跺脚把这节目戒了不看了吧，又不行，心里又火烧火燎的想我得看这节目，所以不会生活了。我最反对在任何健康节目里面给人出这种具体的，是吧？这个病就是这方子怎么怎么治，不可能，是吧？因人而异。健康节目我觉得最好就是给大家讲大道理，指引一个方向，然后剩下的事儿，您有自己的意识，有自己的本能，根据自己的选择去走。那这些东西要有自己独立的判断意识。治疗焦虑症的人一定要让他静静的待几天，想想你干嘛呢，是吧？你图啥呢？有些人是真是没有意识就那么被裹挟着走，然后突然明白这个以后，你再跟他说以后的事儿，缓解焦虑啊，怎么缓解？我们有一个非常好的就是通心的穴位，它是在心包经上，它叫内关穴。内关什么意思？避免各种感情啊这种情绪对你的刺激，它像一道关一样把住这儿。嗯啊，跟它相对的就是从这儿扎根这儿穿去叫外关。外观什么呀？外感的风寒暑湿燥火这些外邪侵入，所以想克服自己的焦虑情绪，特别是自个儿的急切的期待那种心情，可以，我觉得可以自己揉一下这个内关穴。而且这个内关穴呢，它在这个腕横纹上两寸，大概是两指多一点这个位置啊，哎，差不多，它在两个肌腱的中间。一般来讲，老百姓都知道这个穴，我们戴玉镯子呀，一般护的是这儿。嗯啊。你说带个小玉牌护的是膻中穴，他们都属于心包啊，保护好心包呢，我觉得这个焦虑情绪就能缓解一些。另外就吃点苦的东西，苦寒的东西，让自个儿那小火苗啊降一降。嗯，好，那么关于情为何物的虑，咱们今天就说到这里，下期的节目当中我们将和您聊聊思。性格乐观的人更容易发胖吗？有些人是极度消瘦，饭后就犯困，这是哪种脏器不健康的表现呢？就是那种锈住了那种状态。思虑过度会伤脾，那吃什么能补脾呢？酒醉了吧，我们喝碗醒酒汤。无缘无故拉肚子、出汗或者发低烧，遇到这些症状该怎么办呢？著名中医专家徐文兵帮您打开思绪的千千结，教您如何强健脾胃。天亮只为人生。